前在中国大陆啊，倒是有不少的这个美国企业的巨头哈、啊，那么纷纷哈、啊、一个接着一个接力访问。其中呢，当然我们昨天也谈到了马斯克，但是呢，还有一位哈、啊、金融界的摩根大通执行长戴蒙。那么戴蒙呢，当然他也赞成去风险化，而不是脱钩哦，不要伤害中国啊、中国人民等等。美国、中国，他认为要真正的接触，所以意思是什么？我这不就来了吗？好、哦，那蔡委员现在呢，倒是大家在对这个戴蒙可能还不是那么熟悉的同时，有人在说啊、哦，这位就是比尔·艾克曼。美国的亿万富翁对冲基金大鳄说支持还鼓励戴蒙选2024年美国总统的大选，所以戴蒙有可能吗？现在看不出那个可能性啊，但是以这个美国民主党这个拜登摇摇欲坠的状况底下，不排除民主党人会阵前换将。嗯，这个 Jamie Dimon 基本上是一个传奇人物啊。他本来不是摩根大通的执行长，他是美国第六大银行叫 Bank One， 有人叫芝加哥第一银行，我不晓得怎么翻译才对，很有名叫 Bank One、哦、第六大银行，他是他的执行长。结果摩根大通、哦、看中了这个，因为他本来摩根大通是差不多第三大吧，然后就并了这个 Bank One， 一并了又变成美国第二大甚至第一大的银行。可是并了以后，他是被吃掉的银行，就他被吃掉的银行竟然被定为是什么合并以后银行的接班人。这个 很特殊的案例，表示他的才干是被摩根大通的董事长跟 CEO 们所认可，说我要找接班人，我并了你的银行、啊、你就来当我接班人、啊、那他更厉害，被人家所传颂是什么？2008年金融海啸，大家公认就是摩根大通几乎没有受到任何损失，就是因为他的功劳。几乎每一家银行，什么花旗啦、啊、什么美林啦、啊、一大堆的几乎都快挂了，只有他没事。那为什么？因为他事前就采取很多的防范的措施，所以被认为是一个非常能干的一个金融界的领导人。所以今天摩根大通变成华尔街的一个很重要的金融机构，也就是在这里，因为这个人的领导能力被肯定，高度肯定。所以来想说，你有这么强的领导能力，你怎么不领导美国啦？那个川普那什么咖、啊，那拜登那什么咖、啊，那搞得美国天下大乱。你又有眼光，又有很强的规划政策的能力，就你来竞选美国总统吧。不过竞选美国总统是一个要出钱出力、很费力气的事、啊，他有没有兴趣我不晓得。可是这个美国的这金融大鳄哈、啊，这个 Ackman、啊、是一个经常会有突发奇想的人、啊、他会主张说，哎。看，你看，全美国最会管理大企业、大事业就是你 Jamie Dimon 啊，那你就你来选美国总统，我出钱出力来支持你。他以前是专门出钱出力支持两党，看谁会赢，他都压谁的人。他是也是个投资大鳄哈、嗯。那他如果压这个的话，拜登如果今年下半年民调他起不来，说不定就被换掉了。不过事实上我有注意到，就是说因为像是这个戴蒙，他之前曾经讲过说，也是有意要什么公职的职务嘛，竞选公职的念头不是没有过了哈。不过这不是重点，我要请教一下蔡委员，因为你所知道就是多半 Wall Street 都是比较亲民主党嘛，所以像戴蒙的话应该是比较 pro 民主党，对不对？那如果是 Elon Musk 的话，他应该是比较偏是共和党。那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就一边是共和党的金主，一边是民主党的金主，然后两个大金主都去了中国大陆，然后都跟中国大陆的高层官员对话耶，还有外交部长耶，你不觉得这很有趣吗？这个应该叫做，我形容用个名字叫做华尔街共识。因为华尔街的思考就是说，世界就是一个地球村，就是一个全球市场。是，在全球市场里面，中国是不可分割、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不要讲别人啦、啊，连那个台湾出生的黄仁勋都讲说，台湾是晶片制造厂，有没有在台湾不重要、哦、中国大陆市场比较重要。连他都这么判断了、哦、所以你可以知道，就是说华尔街的人的思想是不会想要说打压中国的崛起。他觉得中国的崛起跟美国的发展是可以并行不悖，共同成为一个地球上最重要的一个经济发动机。对，他不会认为两边对抗就是会只会对美国好，你错了，美国也会受到很大的伤害。可是偏偏华盛顿的人哦，我这样讲也许不太礼貌了。华盛顿人教育程度真的比华尔街低
真的、啊，你看那个 Jamie Dimon 的程度那么高，Elon Musk 的程度那么高，连我们的黄仁勋都是斯坦福大学毕业啦，对不对？你要到华盛顿去找几个斯坦福大学毕业，可能还要拿灯笼去找啊，对不对？所以这是没办法，这是民主政治就有这种问题啊。就恶劣人从那，因为那个华尔街一定是精英啊，领导精英管理，要不然那么复杂，那么风险那么大，对不对？那么多人在管，都还会出现2008年的风暴了，对不对？何况他这个人是在2008年风暴被认为说哈，你竟然什么事都没有，啊，被人家的房子都倒了，就是你家没事，所以这个是被认为是很优秀的领导人嘛。是啊，哎，不过介大使，你看哈，其实对于这个马斯克的访华哦，那当然他现在行程已经结束了啦。那白宫的这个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沟通协调员 John Kirby 哦，那你被记者当然就问了嘛，说哎，你知道这些企业界都去了大陆哦，那结果他就说政府其实没有任何计划要公开啊、主动啊跟这些商业领袖联系，来获取他们这次旅行的讯息啊。啊，当然，如果他们选择分享一些见解跟观点，我们显然也愿意听一听，是很想知道吧？他讲了这句话的意思。当然啦，其实中国大陆现在对美国是采取进攻策略的。那么基本上就在分化华府跟这个华尔街之间的关系啊。对，就加强化。你这些美国华尔街的这些大头来，你到中国大陆，通通给你怎么样？都给你非常重要的接待，把你当贵宾接待，然后高调的宣传。然后马斯克，说实话，也不过他是靠中国市场起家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制造商而已，他本身形势也相当有争议啊。他搞的那个星链计划，根本就是牵涉到这个军事行为啊，在俄乌战争里面帮助乌克兰啊，对不对？他是很有争议性的。可是我们在中国大陆上说的那么高调的、高规格的，连那个丁薛祥都见了他了，副总理都见了他，为什么呢？基本上就是在玩美国牌啊，玩华尔街牌啊，基本上把华尔街跟这个哈华府之间哈对中国大陆的这个看法跟做法，把它分化，把它这把它哈把它的差异性把它怎么样，把它凸显出来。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现在对美国对整个的外交来讲已经完全反手为攻了，完全反手为攻了。这次摩根大通的话基本上是被收编的非常清楚啊。摩根大通这个总裁他曾经说过了，他说我们摩根大通绝对我们可以活得比中国共产党久啊。他这次到中国大陆就当众道歉啊，他说我当时有失言啊，有所不察，我这个话我当众道歉啊。然后呢，基本上回过头来批评美国政府的政策，强调中国市场重要性。那他这次在中国大陆办的这个美峰会，他带去的都是美国大公司的这个重要的这个 CEO 啊，包括 General Motors 啊。General Motors 很奇怪，这个美国这个 General Motors 基本上做这个 GM 的汽车啊，它这个系列的车，从 Buick 到 Lincoln 到凯迪拉克，我在大陆上看到说。怎么会有满街的这些美国的汽车啊？这些车在台湾已经通通被市场给淘汰了。你到美国也看不，你到欧洲看不到一台这种车。这种车为什么？第一个，耗油，大而无当。然后呢，基本上呢，各种设计啊，基本上都还是怎么样，很保守、很传统的，无法跟这个中国大陆。可是，在中国大陆居然有这么大的市场。那我想 General Motors 一定好感激涕零，他说我这么烂的车啊，居然中国的这个好消费者如此之捧场。当然他有些车这车型在大陆我知道非常畅销了，可光凭这一点，中国大陆老百整个这个消费者没有对美国产品产生歧视啊，中国的政府也没有对美国的重要厂商产生歧视。到目前为止，你那个雷蒙多基本上把中国的600多家厂商都列为限制交易的名单上去了。中国大陆目前只搞了3家、啊，对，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是借助这些哈，不管是这个哈摩根大通，或者是哈马斯克，即使就做他们做一个什么，他们做一个橱窗，向全世界表明我政治经济是分离的，而且我继续开放，继续怎么样？欢迎外资进入到中国大陆，大家一起来赚钱，这个政策只有执行的更深入、更彻底、更全面，不会因为美国对我的做法我以报复为前提。所以我觉得这些做法来讲的话，
今天坐在华府的这些政客，尤其拜登哈，他真的哈，他要好好思考一下，中国大陆现在回击的时候，已经对美国的矛盾，就跟我当初我刚刚讲的，现在中国大陆运用你传统的国安顾问跟这个哈国务卿之间的矛盾，中国大陆在利用，现在第二招利用什么？就是利用你美国华尔街跟华府商人跟政客之间的矛盾，中国大陆也充分在运用，所以这个都是在不断的怎么样反击美国的做法。可是呢，中国大陆是什么？只做不说，不像美国啊，一天到晚在那边要跟人家搞什么护栏，是，然后讲了半天，最后呢说出去又做不到。中国大陆哈就是做没有说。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我们全都遇到过。但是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 这里永远不断线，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节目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